时，监金信菩萨摩诃萨问地藏菩萨言：“云何开示求向大乘进取方便？”那么在这个上一卷呢，告诉我们，如果想学地藏占朝法门的，应该用占察轮之后占察。那个我们前头讲，我跟大家讲过啊，那不是算命批八字。那个占察轮用占察相法的，它的作用是什么呢？就是为了我们修道的时候，这是在禅宗说明心见性。我们要想达到明心见性，明白自己的心性，不是那么上来就可以一直就一修就明心见性了，不是那么容易。所以在我们中国以前一些教义，禅宗说呀，禅门一炷香，顿超直入，立正菩提，说得非常容易简单，但这是做不到的呀。地藏菩萨教我们说，你要想明心想见相，你也得先知道善恶业报。如果你连你自己过去的善恶业报都不知道，你业在何处，什么业重，业本没有的，因境有，因为那个应幼体了，就叫受报了。有个幼体必带着因果报应，因果报应去就是十四三四无量生来的。说在散半步啊，你用占察相法，用磕头礼拜拜忏，用占察轮，目的就为你下半部的休息，不是那么一坐的禅门一炷香，顿超直入，立正菩提，就是在我们中国那时候全部的都是这个样子。在地藏菩萨教授们，你先得把善恶业忏完了，这个功夫都得用三年呢。咱上半部讲了，用三年的时间拜忏，要立根的呢，他拜清净了，清净就开始修行了。对，学会了占察忏法，拜察忏清净了，这才说趋向大乘。对，尔时就在上卷被占察忏法的时候，三业清净。得到清净相了，说在这个时候应该怎么样修行呢？所以监金信菩萨问地藏菩萨，这个时候求向大乘的人，对，咱们就简单说吧，求向这个明心见性的了，对，怎么样修行？说我们是顿根啊，已经修忏悔，把障碍都除掉了，得了三业清净了，这时候可以趋向大乘道。在你修大乘道法的时候，那事先也得有个方便善巧啊。对，如何行这个方便善巧呢？所以地藏菩萨就跟那个监金信菩萨说，善男子，就是这个善男子是指着监金信菩萨说的，说这个时候众生相修大乘，大乘法行菩萨道成佛，那你应该先知道的根本之业，
根本是这个，就是你最起码开始修行的方便。那么神是什么是根本之业呢？一时境界，咱把一时境界就说了，明心见性吧。在《大放广文化经》就是体，是明体，体就是明心，就是明心啊。那你最初的根本业，这个根本业是指修行的，不是业障的业。根本业是什么？一时境界。就是华严经说一真法界，在一套经论说是真如，真如，趋向真如，真如就是一生境界，根本之业。但是要想这个明心见性，直至成佛，那前头也得有个方便。修信，修解，因为能信得进去，相信自己的心，这个一时境界就是你的根本业。相信心是佛，心跟佛无二无别，心、众生、一切诸佛，这三者就是一个，是一个什么呢？一个心。你先得信，信，信为道源功德母，唯信能入。解呢，就是明白了。这个解，让我们简单的话，就是明白自己的心，解悟自己的心。是心就是佛，是心是佛，是心成佛。有这么一个信心了，信自己的心就是佛，跟佛无二无别。这就叫菩萨种性。这个信心可不是容易升起的，前头那半步就是拜忏拜的，你才能有这个信心呢。如果你的业障未消，见思烦恼还没断，那你这个信心升不起来。所以你要想最初的根本，一直沾茶散那业报经的修行，地藏菩萨告诉我们所行的根本之业。这个根本之业呢，业是作用业啊，要依着一时境界来信解。信不行还得明白，解是解悟啊，就经过学习信解而后才能去做，做就是修行了，修行才能成道。在你前半部的虽然是业障消除，信解力还不强，还没有发愿我就是佛，佛就是我自己，必须得有这个信心。对，相信自己一定能成佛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佛种子，只要发起现行就行了。信而后能解，解是禅宗所谓的开悟了，明心见性了。那在我们中国说禅宗说是开了悟了就成佛了，开了悟只是性解而已了。在教义上讲，你开悟明心，明了心了才好修行，你还得起行啊，这个才能行菩萨道。如果那《华严经》上说这个地位啊，就是信满了入了初住的菩萨，
实现满心入了诸位的菩萨，他相信自己与佛无二无别，不但信，而后能去做。诸佛怎么成佛的，他也入世修，入世做。这个是信解力强了。说我们作为道友，说我们入了佛门了，相信三宝了，受了三规了，是出家好多年了。假使说我们说他信心还没具足，他不会承认的。但是一直叫医生跟讲，确实是信心没有。每个道友可以根据佛的教导来这样思维对照一下吧。现在我们是跟着地藏菩萨的教导，我们可能信解力增强，增强了才能起修。这个起修啊，不是前半部拜忏呢、礼地藏菩萨、礼佛呀，求相好啊，这是进深入一步了。你信心已经坚定了，不会退了，而且事业全部清净了，身口意也全部清净了。那时候所发的心，是一直一时境界的。一时境界呢，咱们简单说就是明心。对，我们就过去生来修习信心的话，就是拜旃茶轮像，那个时我们信心坚定。在你修行次第当中，信、解、行、正，你要想成佛，你必须得菩提，走菩提道路。不一直菩提道路成，成不了佛。一直菩提道，你就先要信解，先修信解。一直什么来修信解呢？一直一时境界。什么是一直境界呢？就是相信自己心跟佛无二无别，十法界的众生心同是一心，这个一定要相信。相信自己具足跟佛的性体是一样的，产生了一信的之后，还要求解。解什么呢？解一切法全是因缘生起的，缘生起的法性体是空的。所以整个的三藏十二部，你用四个字，就是缘起性空，性空缘起。因为性空故，才能够生起一些法。一切法没有本体，这是缘起的，而达到性空。这个缘起性空啊，把它做个题目的时候，对，我以前讲过，有一单行本《缘起性空》，是在新加坡佛教会讲的，题目就是缘起性空。性空缘起，在这个地方让我引证一下啊。缘起性说，一切法产生了之后，从信能入，唯信能入。信什么呢？信一切法缘起性空，性空缘起。无论哪部大乘经典，都是性空缘起，缘起性空。那我们讲这个经的时候，也是入世。地藏菩萨所说一切法是缘起的，
缘起的法，它依据着是性空而来的。这个道理要明白了，就叫解。羡慕自心是佛，因为自心是佛，你才能修得成佛。如果你没这个信心的话，你永远成不了佛。信心是佛，信心成佛，心佛众生是三无差别，三就是一，一就是三。我曾经跟很多道友，他对于人、人性跟佛无二无别，我心里痛得过。说看个蚊虫，看个蚂蚁，看着蜉蝣，蜉蝣是一种虫的名字啊，在那水上有一点点小形体，早晨生了，晚上死了，这是他的一生。人生百年，蜉蝣一样的平等平等，就是蜉蝣有佛性，他能成佛，他逐渐堕落的越堕落越小，越堕落越小，等他恢复的时候，他可以还恢复到人类来。这个道理就叫真如。真如因为随缘而生起一切法，一切法还归于真如。在大乘起信论讲啊，一心二门三大，心生灭，心真如。心生灭，心真如都从一心而起的。完了，体大、相大、用大。一心生真如门，生灭门，二门呢不出三大，体相用。对，因为我经常说这《旃檀善男子经》，就是《华严经》一部分。大，大方广，大就是体，方就是相，广就是用。旃檀色那个业报经的下半部就是体相用，大放光的体相用。那个大乘行论讲，心真如门就是体，心生灭门就是相用，就是一心。离开心别无二法。所以我们要想从真如门来修行，不容易进入。那就从生灭门而入，是不是？生灭门怎么样入呢？那就从观想来了。就像我们前半部拜忏呐、沾茶呀、消业障啊，这都叫生灭门的法。所以在你一个忏悔三业清净了，所以地藏王菩萨才跟坚定行者说呀，二种观道一时境界。那什么叫一时境界呢？那么先讲一讲这一时境界究竟什么是一时境界。要想解释一时境界呀、得分一时境界的体是什么，体而后有相，相而后叫藏，本来是体相用，那是在旃檀善那业报经里它叫藏，藏即是用，藏是含藏意思，含藏无量的妙用。这个呢就是含着说体相用，体相用。法身就只是体说的，这是佛性，
一切众生都具足，跟佛无二无别。这个是总体，这是佛性。佛性是遍的，也就是在经上说叫法身。正因是佛性，那相体相用的相般若，在这个正因的佛性叫了因呢、啊，了因的佛性，而因为你正得了修行的解脱德，解脱德，了因的佛性经过解脱了，真正成就了，就是这是了因的佛性，就会做解脱德，或者说法身德。原因的佛性，原因的佛性就是一切法都是因缘所生的，佛性没有一切法，因缘所生法全是空意，因缘所生法我说即是空，以名中道义，以名为假名。说这个这一部经的实体啊，是什么？是意识境界，也就是四教所说的空假中三观。对，空假中三观。华严经呢，真空觉相，理事无奈，周遍含容，都是三观的含义了。这个解释就相当多了，多少卷经文拿来解释这个问题。因此，所以这意识境界包括的非常之多，这就叫意识境界。又叫法身德、般若德、解脱德，三德就是一，一即是三，一三不奈的，这个和总说起来就叫意识境界。但是只是寥寥说一下子，意识境界啊，讲十个钟头也讲不完的了，这个意义很深的了。你在《法华经》、在《华严经》，那讲的比这个广的多了。因为在咱们这儿讲这个，寥寥跟大家提一下子说了，因为这个意识境界就是众生的心体。一切众生的心，它的本体就叫意识境界。从本以来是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啊。它的本体是清净无染的，无障无碍。那拿什么来形容这个心体呢？虚空一样的，像虚空一样的。诸佛正得本体，众生是迷了本体。因为众生迷了，产生无量的分别。佛、菩萨、声闻、缘觉，这叫四圣法界。天、人、阿修罗、地狱、恶鬼、畜生，这是六道。咱们经常说六道轮回，四圣法界跟六道的轮回的众生合起来叫十法界。十法界就是一个体，就是一心，就是一心。不论多小的一个小生命，它有灵魂，它有性体，
跟妈妈无二无别，说造业不同了，堕落到那道去了。但是他性体没失掉啊，他的体跟佛是无二无别的，是不生不灭的，从来没有生灭相。本体啊，即道啊，可不是现象啊。说众生的心的本体从来就是不生不灭的，这个本体永远是清净的，没有障碍。像什么样的呢？像虚空一样的，没有分别，离开分别。但是一起心动念一分别，失掉本体了。他一失掉本体了，迷在迷上可就分了，迷的深，堕落的就深，迷的浅，他的智慧还存在的。说十法界就以迷跟悟来分，都从这个本体来分解的。迷的本体迷深了，堕落的就深了。这个是指着心呢，心的全体啊，可不是少分的。这个心体是没有对待的，没有相对的，是绝代的，绝代的。你不可割裂，一割裂就不是心体了。没有方，没有东西南北方，也没有什么人呐、众生啊、十法界啊，十法界维持一个心体，没有其他的第二个。这个是不可思议的，这是讲体啊，讲体。在佛不争，在众生不减，平等普遍，体骗一些虫，像虚空骗一些虫。这个心体呢，是圆满十方，究竟一相，无二无别，不变不异，无增无减。这一切众生的现前一念心体，跟佛所证得的究竟所证得的圆满佛果，无二无别。经常的《华严经》